肥姐沈殿霞和郑少秋生了一个女儿叫郑欣宜。最近这些年，外界和媒体总是传出来肥姐和郑少秋的女儿郑欣宜的状况并不好。之前肥姐的女儿郑欣宜又被传出来因为患病，所以整个人都不好。最近这几天，外界甚至还传出郑欣宜因为患病离开了人世。之前郑欣宜确实是因为患病，所以做了个小手术，但最终的结果是整个人的身体都挺好，问题不是很大。最近这段时间，她被传出来离开人世，这样的消息也是引发了整个娱乐圈的关注。后来有媒体向相关的人员求证，才发现这也是传出肥姐女儿郑欣宜离世的消息是假的。外界对于肥姐女儿郑欣宜为了流量，所以刻意造谣博取眼球。不过在这件事情的背后，我们也了解到了郑欣宜现在的现状。由于这一次肥姐的女儿郑欣宜被曝光出来离开人世，所以相关的人员也是站出来辟谣。相关的人员站出来辟谣之后，也是透露出了一些让人想不到的信息。网络上很多谣言有时候并不是空穴来风，总有一点冬瓜豆腐，所以那些人才有机会抓住来造谣，来获取更多的流量。这一次沈殿霞的女儿郑欣宜，她虽然没有离开人世，但是整个人的精神状态却不是很好，而且也患上了病。郑欣宜的好友向外界透露，目前沈殿霞的女儿郑欣宜在家里面休息，也就是说她虽然被外界传出各种各样的信息，但是她本人并没有进行公开的回应。从好友的口中能够知道，郑欣宜的现状并不是特别好，还是要在家里面好好去休息。除了从她好友的口中得知这样的信息之外，她背后的经纪人也透露出了一些更重磅的信息。郑欣宜的经纪人公开回应，郑欣宜并没有像外界所传的那样已经离开了人世，但是她的状况也不好，确实是患病了，也确实是在家里面好好休息和治疗。不管是郑欣宜的好朋友还是她背后的经纪人，都已经证实了她现在的状况并不好，身体状况也是令人堪忧。2008年沈殿霞离开人世之后，她的女儿郑欣宜一直都受外界的关注，或者说是她的女儿郑欣宜一直都被外界重点照顾。沈殿霞还没有离开人世之前，她就是娱乐圈中的小星，不管她走到哪里，很多人都喜欢他，而且也非常尊重他。后来直到他为了郑少秋，为了孩子郑欣宜太过劳碌，患上癌症之后，圈子的人更是纷纷支持他治疗。遗憾的是，沈殿霞在2008年的时候还是因为病痛的折磨离开了人世。沈殿霞离世之前最牵挂的人就是自己的女儿郑欣宜，当时她就非常希望自己的女儿能够被外界好好的照顾。可遗憾的是，沈殿霞离世15年后，她女儿郑欣宜的现状也告诉我们什么才是真正的人走茶凉。沈殿霞还没有离开人世之前，她的女儿被很多人照顾，其中就包括重情重义的江湖大佬邓光荣。沈殿霞刚刚离世的时候，邓光荣也都想尽一切办法去照顾自己的干女儿郑欣宜，因为那个时候邓光荣始终把沈殿霞的女儿当成自己的亲生女儿一样来对待。可在沈殿霞和邓光荣相继离开人世之后，人走茶凉这四个字在郑欣宜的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现在的郑欣宜状况就不是很好，前段时间被爆出来患病，当时她在视频中回应的时候整个人还是挺好的。这一次被爆出来离开人世，虽然是谣言，但是她却没有像上次一样那么阳光的在视频面前来澄清和解释这件事情。相信沈殿霞在另外一个世界看到自己的女儿现在这样，看到人走茶凉的残酷现实，也会特别不好受。肥姐沈殿霞所经历的一切，以及女儿郑欣宜现在所遭遇的一切，还要从一个男人的身上说起。这个男人就是很多人都非常熟悉的郑少秋。郑少秋相信很多人都看过他的电影，也相信很多人被他的电影给迷住。不管在能力还是在情感方面，郑少秋绝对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人。可是个厉害的人当年也有利用别人的时候。沈殿霞已经离世15年，15年后的今天，很多人始终都还认为当年的郑少秋就是利用沈殿霞上位的。沈殿霞刚刚和郑少秋在一起的时候，当时就有很多人反对。嫁给郑少秋之后，她一度想和这个男人好好的过一辈子，也想让自己的宝宝出生之后有一个非常安稳的家庭。可是与愿违，郑少秋没有沈殿霞想象中的那么好。沈殿霞因为自己的固执，最终也害了女儿郑欣宜。沈殿霞是爱上了一个不该爱的男人，因为这个男人为了另外一个女人，最终背叛了自己，也背叛了家庭。郑少秋后面遇到了更年轻漂亮的关金华。如果拿肥姐沈殿霞和关金华来做对比的话，那么关金华肯定要更胜一筹。关金华在身材方面和颜值方面都比沈殿霞要高很多，而且在演艺圈当中，关金华的名气也不输沈殿霞，各方面都比沈殿霞要有优势，这就是当年郑少秋对关金华着迷的原因。
关金华出现之后，当时很多人就开骂责怪郑少秋了，因为当时很多人都觉得郑少秋就是一个花花公子，表面上讨好沈殿霞的欢心，实际上一点都不爱沈殿霞。虽然他和沈殿霞有了孩子，但是他的心思还是在关金华的身上。面对外界的舆论，一开始的时候沈殿霞并没有回应，而是想尽办法来维护这个男人。当时的他就是想着有一天这个男人还会回到自己的身边，也还会回到自己的家庭里面。可惜的是沈殿霞错了，这个男人不但不会回到自己的身边，而且关金华还想尽办法让郑少秋不接触和不靠近沈殿霞的家庭。沈殿霞和郑少秋的孩子郑欣宜出生之后，沈殿霞背后的命运就发生了很大的改变。因为在他需要一个男人在自己身边的时候，这个男人却去了另外一个女人的怀抱中。由于郑少秋不在自己身边照顾自己和女儿，所以他只能自己一个人默默地承受这一切。后来关金华也是让郑少秋不再靠近沈殿霞，所以沈殿霞和郑少秋之间的情感才越来越淡。也是这个时候沈殿霞和郑少秋选择了离婚。沈殿霞离婚之后，他就一个人带着女儿相依为命。其实刚离婚的时候，沈殿霞带着女儿还是希望有一天郑少秋能够回来的。那个时候身边的人都劝他能够好好振作起来，为了女儿可以拥有更好的生活，可是那个时候的他很多话都听不进去，最终也是这样耽误了一段时间，也为自己的身边埋下了祸根。醒悟之后的沈殿霞也知道要为女儿着想了，这个时候的他拼命接戏接广告，妈妈是伟大的，为了女儿可以改变自己很多，也可以做之前从没有做过的一些事情。遗憾的是他为了女儿累坏了自己的身体，那就是检查出来患上了疾病。患病之后的沈殿霞躺在病床上面，他最希望就是郑少秋能够来帮助自己，也是希望郑少秋可以给予自己一些帮助。他甚至还让身边的人传出一些话，可这些话最终也传到了关金华的耳旁。当时外界传出来郑少秋是想去看望沈殿霞的，也想通过自己的方式来帮助沈殿霞，可是关金华却不让。邓光荣和沈殿霞都离开人世之后，郑少秋确实是对女儿郑欣宜发生了巨大的改变。他不仅仅让现任妻子的孩子和自己的女儿郑欣宜相互之间可以一起生活，一起吃饭，一起感受家庭的温，他更是在女儿各种各样的节日或者各种各样的活动神秘出场，给女儿郑欣宜一些惊喜。还别说，郑少秋当年改变的时候，女儿郑欣宜的生活状态也发生了巨大的改变。总体来看，当时郑欣宜的生活状态是非常好，虽然他失去了妈妈在背后呵护和疼爱自己，但是自己内心中想要的爸爸却又回来了。不过现实也是比较残酷的，沈殿霞离开人世之后，人走茶凉也体现得淋漓尽致。沈殿霞离开人世的这15年时间里，他身边的很多朋友其实也渐渐地忘记了当年和他的情谊，因为他身边的甚多朋友都没有再对郑欣宜给予太多的帮助。虽然郑少秋和郑欣宜的关系恢复了很多，但是郑少秋是有了新家庭的男人，他的背后有了妻子关金华，也有其他孩子，所以在家庭方面他也不得不更重视。就是因为他平时不能时时刻刻都陪伴在女儿郑欣宜的身边，所以他也只能让郑欣宜自己一个人孤独的生活。郑欣宜是新时代的人，所以他不想让自己和自己的妈妈一样身材比较肥胖，郑欣宜不想和妈妈一样，所以他就拼命的减肥。有一段时间他还真的做到了让自己瘦了下来，可是一段时间之后他又恢复了体重，所以体重的问题一直都困扰着郑欣宜。妈妈沈殿霞离世之后，由于什么都要自己一个人去承担，所以她在体重问题上也让自己有了很大的心理负担。患病的时候郑欣宜很多时候也是自己一个人默默地去承受，她生病的时候也会希望自己的爸爸能够陪伴在自己的身边。可是郑少秋要面对的是两个家庭，所以她也不可能时时刻刻都在女儿郑欣宜的身边陪伴着。虽然她会给女儿发去短信希望女儿早日康复，但是冷冰冰的短信并不能让郑欣宜的内心温暖起来。就是这样，郑欣宜在生病的时候还得承受病痛折磨和无尽的孤独，有时候他还会想起自己的妈妈，因为他的妈妈就是因为肝癌而离开的人世。郑欣宜虽然很多东西都是自己一个人默默地去承受，虽然在妈妈离世之后他也感受到了身边人走茶凉的现实，但是在他的背后还是有很多人会经常给予他关心的。她有好闺蜜，闺蜜在自己生病的时候也经常出现在自己的身边陪伴着自己，给予自己力量。她有好朋友，很多好朋友在她需要帮助的时候也是会第一时间就给予帮助。郑欣宜还有一位好妈妈，她的妈妈沈殿霞在离世之前也为她的人生铺下了一条道路。根据媒体报道，郑欣宜的妈妈沈殿霞在离世之前直接是留下了6000万港币，
这6000万港币是留给郑欣宜不时之需的。根据相关的报道可以看到，6000万郑欣宜在35岁之后，一个月可以直接拿2万来当生活费。虽然郑欣宜有个好妈妈，也有一堆好朋友好闺蜜，但是由于从小缺少爱，所以才导致现在的她患上了抑郁症。如今就是因为抑郁症，所以现在的郑欣宜又得在家里好好去休息。不过现在的她还没有恢复到之前的状态，所以就没能和之前一样用阳光和快乐的一面来面对公众。希望有一天郑欣宜能够再次快乐和阳光起来，因为只有再次快乐和阳光起来，也希望她能够早点战胜病魔，做回一个真正的自己。目前网络上很多人也都在关注郑欣宜的身体状态，相信沈殿霞在另外一个世界也是希望女儿能够健康和快乐。最后，对于现在的郑欣宜，你觉得她是什么原因导致的生病？是缺爱，是沈殿霞的离世，还是郑少秋？